回传，哎呀，这球没有打好。我看到哈维那球丢下来。哎呀，没有打好。就算了，那脚就算一下，更是脚软啊！我想说这么快，刚才已经出现不少分歧点了啊！妹，哎呀，是大家怎么的啦？太兴奋了！哎，再传一点。也可以啊，那么不压就拿一边。小朋友们挡住了。不一定要怎么样，稳稳的。对啊。太阳出来了。这么撑啊！攻了！来来，抢回来！大家好呀！线！来呀，来呀，传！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哎呀！可以可以。最不好的车是，但要开始啊。对了，他们打，还没得分。来下来，好冲了！那个他们的这个失误实在太敏感。怎么直接上的追求？
坐在阿凯旁边的谁？哎呀，我猜那个穿着更好。啊，攻了。哎，挡住了，挡住了，小朋友可以坐下来吗？谢谢。准备另一个呢？我让他们知道了。跟挡的资源。跟跑位跟评价一样。还是0-0吗？0-0。你不好，你挡住我了。来坐着啦，坐着啦，坐旁边啦。像那个镜头里面就有你的大头，因为非常的近。哎呀，把脚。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哎呀！都没有人压，没有人压就直接往前烂。哎呀！哦，你看呐！攻了，攻了，射！攻什么了？这哪了？攻了！哎呀，喊一下啊！
了，太轻松了啦。他那个手啊，哎呀，你看。你有觉得自己是很厉害，是不是？怎么会这样带呢？我觉得他想要传球，但是亮亮离他太近。另外那一边被人，但他可以体会一下。要直接冲了啊！刚才直接。
什么不敢起脚嘞？陈少杰，不要再玩了。